星爷一日关关，乔欣现身机场，一身简约不失品味的黑白配大袖细长筷子腿，少女范的丸子头显得超萌超可爱。青春靓丽的她面对镜头主动挥手打招呼，一边甜笑还时而抿嘴，萌化一票粉丝。照片曝光后也是迷倒一众网友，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：肤白貌美大长腿，说的就是你吧乔欣，我美乔。